大家好，这边是万能中古仓哦。昨天收到一台很特别的摊车哦，来，全白铁的哈、加上这个大轮子，保证好推哦哈、警察来都不怕哈、现在疫情这么严重啊，你看，帮你装上了玻璃，所有的餐点、你的食物都可以放在这里做一个隔绝哈、还帮你装了一个灯，有没有看到这个白铁的？完全不会生锈哦。不用管它风吹日晒雨淋哦，怕它会变色，通通不会发生。看它这台做的多么好，它不管你是想要卖水果、卖什么都可以哦哈。有需要的赶快留言哈，谢谢。